这一算必有宝藏。这个男人手拿黄老爷，漫不经心地丢在电饭锅里。袁亮哥也是讲究人，出门还穿上了防晒衣，拿了个破探测器，对着杂草丛就是一顿突突。探测器就和发了疯似的疯狂叫唤，害得袁亮哥还以为探测器坏了，确认了3、4遍。碍事的杂草太多了，袁亮哥先用工具把它们清除掉。刚都拿了个洗得发白的盆子又回来了，看样子袁亮哥平时也是个勤俭持家的好男人。袁亮哥用滑铲扒拉着松软的泥土，突然一抹金色吸引了他的注意，拿到眼前仔细端详，竟然是一块小卡勒米大的黄疙瘩，这可是个大大的好消息。袁亮哥拿出仪器测量了一下，确定了黄疙瘩的真假后，这还说啥呢？直接自信开挖，又发现了一块金疙瘩。袁亮哥接连捡到了2块金疙瘩，放在镜头内炫耀了一会儿，又顺手丢到了盆里。这电饭锅内胆看起来用了好久了，估计袁亮哥在家没少做家务。他拿着工具继续铲土，这块土地很松软，袁亮哥并没有感到有多累，扒拉了半天，并没有看到大块的小可爱。谨慎的袁亮哥连忙拿起探测器进行确认，听到熟悉的警报声，才放下心来。眼前的土坑里确实有宝藏，袁亮哥卖力的挖个不停。几分钟之后，他发出了巨大的惊呼声。这个土坑果然是个藏宝洞，里面全是黄灿灿的金疙瘩，随手一扒拉就能捡起一大块，普通人只有在梦里才会感受的捡钱快感。袁亮哥在现实中享受到了，他先是把小块的黄疙瘩捡了个遍，然后又把目光转移到了大块的黄老爷身上，嘴里一边狂喊哇塞，手里一边挖着黄老爷，无情接手给黄老爷来了一个充分的按摩。无奈黄老爷藏匿的地点太深了，袁亮哥累得气喘吁吁，到手的鸭子可不能让他飞了。他费了老鼻子劲儿，才把这块巨大的黄老爷请了出来，放进了他心爱的电饭锅里。似乎黄老爷搬走之后，藏宝洞里面已经没有宝藏了，还没来得及心灰意冷，旁边的杂草丛又传来了惊喜。袁亮哥拿着工具，重复着前面的工作，在他的努力下，果然发现了几块黄灿灿的金疙瘩。袁亮哥挖起黄金来，简直像喝水一样简单，随手一挖就是块宝，脚爪子仍旧在地里挖着。袁亮哥感到干劲十足，对他来说能捡到黄老爷比什么都重要。松软的土地里散落着大量的金疙瘩，虽然分量并没有之前的黄老爷那样大，但拿回去稍加熔炼，也能制作成各式各样的工艺品。再接着换上了探测器，可惜这块地方已经没有宝藏了。袁亮哥又换了一个地方，这次他没有靠探测器，就发现了一块黄疙瘩，亲也知情溢于言表，顺手继续开干。这种机械性的操作并没有减退他挖宝的热情。等等，他似乎又挖到了什么，哦，一块破石头。白高兴了，他继续挖着。等等，这次没看错，挖到的是黄老爷。袁亮哥趴在这块土地上卯足了劲儿，终于收获了满满一盆的宝贝。